晚，您好，台北市要来看看台北这个礼拜发生了什么事。大家好，我是张宁。这个礼拜连假放完了，要开始上工了，大家又重新回到了这个熟悉的日常生活的节奏。台北市长柯文哲也是一样的，一刻都没有得闲，在开工第一天呢，就跑到了台中来关心这个捷运电联车联结器全载重的测试状况，并且呢搭乘列车来检视全面的运转情况。北市捷运局呢就表示了，这个电联车完成了新轴心安装、主线300公里还有满载500公里测试之后，持续的进行满载主线运转。柯市长呢在车厢里头透过了监控电脑来查看连结器动态画面，对于捷运局改善连结器故障所做的努力表达了高度肯定。台北市捷运局就表示了，台中捷运绿线半永久式连结器故障调查报告审查委员会审查之后的厂商调查报告，已经正式的函送台中市政府，说明完成相关的改善作业。那么后续呢，会由台中市政府来决定通车的时程。还有北市府呢，针对了这个屋龄5年以上的既有建筑物，持续的来提供绿屋顶还有绿能社区改善工程的补助，以及免费评估诊断服务。只要是设置在台北市的社区，都可以用这个管委会的名义，或是推派代表人向台北市建管处来申请哦。每一个案子呢，最高可以补助工程总经费49%，而且以300万元为上限，预计3月来开始受理。只要申请的项目符合了建筑生态保护、还有建筑节约能源以及建筑废弃物减量、建筑健康环境、安全防灾监控，还有物业管理应用等等8大指标当中的任何一个项目，都有机会可以获得补助哦。期望可以透过市府的协助，将台北市打造成为安全、健康、便利还有舒适的城市。做好事还可以拿奖金。为了要厘清这个交通事故的肇事原因，保障当事人的权益，只要有热心的民众呢提供台北市境内有发生像是受伤啊或是死亡等等的交通事故的影像的话，或者呢是提供了这个肇逃事故的线索，协助破案的话呢，就有机会可以拿到最高1万元的奖金哦。那么依照了北市府订定的奖励金核发要点，民众呢如果提供了肇事、致人死伤、逃逸案件的车号或是影像线索，帮助了警方来侦破肇逃案件，依照严重的程度，像是轻伤、重伤、死亡，分别会核发3000、6000还有1万元的奖励金。但如果提供是他人交通事故的关键影像，有助厘清肇事的原因的话，也会依照严重的程度分别核发1000、3000还有5000元的奖励金。北市警交通大队呢就统计了，在107年到109年之间，因为热心民众提供的录影资料，已经协助厘清超过了500起的死伤交通事故的肇事原因哦，而且呢已经核发了将近有70万元。又来到了台北福利社的时间，这个礼拜有什么样的好消息跟大家分享？话不多说，马上来看一看。首先就是台北市立图书馆留学资料中心在3月6号的下午2点钟，邀请到了中国医药大学刘彦良助理教授，要分享美国德州大学奥斯汀分校生物医学工程研究所的学习历程和如何充实个人学经历跟人际网络，并且呢也会说明奖学金的申请诀窍，还有求学时的各种酸甜苦辣。欢迎有兴趣前往美国留学与生物医学工程系所领域的朋友们报名参加咯。以及台北市立天文馆要招募志工啦，为了要推广天文教育，让天文知识走入民众的生活当中，这一次将招募30名的志工加入2中队，来协助扩大推广天文活动。这一次呢，志工要以假日可以前来的人为优先，主要的服务内容是协助推广天子亲文营。申请报名时间是到3月4号为止。至于呢这个招募简章，可以到台北天文馆的网站上来下载。要是通过面试的话，就会安排一系列的天文基础训练课程。经过了实习之后，就有机会成为台北天文馆的正式志工咯。再来要关心到是北市呢有将近50%的长照家庭选择要聘雇移工来协助照顾家中的长者，但是呢常常会因为语言还有文化差异，产生跟雇主还有移工之间的误会。北市劳动局长陈信瑜就表示了，这个劳动力重建运用处呢，为此从2017年的时候就推出了雇用外籍看护工雇主安心计划，安排了专业的护理师还有通译人员到宅来指导看护工。到现在呢，已经有2000多个家庭受惠，借由到宅的训练来提升移工的照顾技巧，搭建雇用家庭还有移工之间的桥梁。
不但培育出了更多具有专业服务技能的神队友，也让移工成为了雇主的新家人。最后呢是好康的消息，为了要迎接牛年好运势，龙山寺的地下街特地举办了拔杯的活动。台北市市场处呢邀请大家一起来共襄盛举，活动时间是2月21号、27号、28号，还有3月1号、6号、7号、13号和14号，每一天的下午2点钟，在龙山寺地下街的 A 广场，采现场报名或是预约报名的方式，每一场呢最多是200人。那这个比赛呢是以连续拔杯拔出最多的醒杯的人就是最大赢家，可以获得1万元龙山寺地下街的消费。那么前20名的人呢，还可以兑换500元的命理券，可以到地下街的命理街来算一算今年的运势哦。有兴趣的朋友们都可以来试试手气哦。以上就是这个礼拜为大家精心挑选要跟大家分享的资讯啦。那么有需求的朋友们都欢迎到各局处的网站来做更详细的查询和了解哦。好啦，今天的你好台北市就到这边告一段落，我们下个礼拜同一时间再会喽，拜拜。